说多少遍细嚼慢咽都不如让我亲自刷到这个视频。米饭掉肺里真的是好小众的话。看到一位女孩说，她在一个平常的周末吃了一碗平常的蛋炒饭，3天后突然觉得胸闷，去医院检查后，医生告诉她是米饭掉进了肺里。于是就有网友好奇地问，有没有人能说说这蛋炒饭究竟是怎么掉进去的？出于好奇自己查了一下，简单来说就是人体有2条紧邻的通道，一条是食道通往胃部，用来吞咽食物；另一条是气管，连接肺部负责呼吸。正常吞咽时，咽喉处的会厌软骨会自动盖住气管，防止食物走错路。但如果吃饭速度太快，会厌软骨来不及闭合，防护功能就会失效，食物碎屑就容易意外呛进气管。大多数异物进入气管后会通过咳嗽反射排出来，但如果异物细小、位置隐蔽，没办法自行咳出，就会一直留在体内，引发一系列问题，最后只能去医院通过专业手段取出。所以各位朋友们记住了，细嚼慢咽，吃饭的时候少说话。